Hello， 大家好，我是万，好久没有回来这个工作室跟大家做开箱了，因为前2个月呢，这个工作室正在做一些整顿啊，就像大家看到的，尽量呢就是把画面弄得干净一点，跟大家做分享。那这一次呢，要来跟大家分享的没有错，就是 Sony 最新一代的One系列旗舰机 One Mark 7。那正如大家所看到的，盒装呢就只有手机跟盒子，就是这样子而已，这么简单。可是呢，我觉得我想要跟大家分享的是，你看跟上一代相比，其实也差不多哦，就是长得都差不多。那这样子长得都差不多，究竟会有什么样的世代性的更迭呢？其实呢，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哦，就是 Sony 的 Xperia Intelligence。那这个 Intelligence 到底 AI 在哪里呢？这一集会比较着重在这个部分。那老规矩，这一次呢会跳过开箱，从外观开始跟大家分享我们的实际使用心得。话不多说，我们就开始吧。好，首先呢 Xperia One Mark 7跟上一代相比呢，看起来两只都是差不多的。那它们呢是配备一样的 6.5 寸的萤幕，显示比例也都是一样，是 19:9。那基本上萤幕规格呢，跟上一代相比，其实2代是差不多的。那基本上呢，不管是萤幕显示比例，好，还有边框的厚度整个看起来呢，都跟上一代是一模一样的。它的侧边呢，一样是采用书页设计，不过这次变得更加的方正。倒是从这个角度来看，它的镜头呢，一样是采用直立式排列，但是呢，比较立体向外一点，有点致敬 Sony Alpha 相机的感觉哦。那要说最大的变化呢，就是背后的这一组镜头。这个镜头模组呢，它的排列还有它的这个规格呢，其实有一些小改变。最上面的这一颗超广角呢，它是感光元件整个都换掉了。那主镜头跟长焦的部分是跟上一代一样，收音孔的位置维持在上面，但是你可以看到它是移到这个镜头的正中间，也就是说收音会更加的精准啊。那闪灯的位置呢，是从上面移到下面来。原本的这个蔡司 T-Star 呢，就是转移到了主镜头内侧。不过呢，闪灯的旁边这一颗呢是光源感应器，这一次在这个地方还有这个正面听筒的右手边这个位置呢，都有一个光源感应器哦，就是主要是用来感应环境光源来提升亮度的。新的光源感应器让这一代只要碰到强光，萤幕画面的色彩、饱和度、对比亮度呢，都会同时做提升，让我们人眼呢可以更清楚辨识影像的细节。这一代的紫色呢强势回归哦，叫做罗兰紫有种紫罗兰的感觉。然后这个带有一点灰的黑色呢，叫做石墨黑。再来这个绿比较浅一点，叫做深苔绿，颜色相较上一代来说比较中性。那关于这一代的手机变得比较方正一点，到底会带来什么变化？就是一样的散热空间，那石墨烯VC 散热模组也跟上一代都是一样大的，但是也是因为多了这么一撩撩，所以呢，就是因为 AI 的介入，加上这个空间的配置比较好，所以它的散热效果会比上一代来说更好一些。那这只手机呢，我已经体验过一段的时间了。那这一次体验来说最有感的，真的就是 Xperia Intelligence。那关于这个部分呢，我想分为5点来跟大家分享啊。那第一点呢，我称它叫 AI 拍摄。这一次的手机呢，多了自动取景功能，是来自 Sony Alpha 相机的自动取景功能啊，名称都是一样的。操作方式很简单，不管是直拍还是横拍都可以。然后对着人按下对焦，然后按下录影，这样就可以了。那实际上来说，它会拍下2段影片，一段呢是萤幕看到的画面，另外一段呢是裁切特写的影像。那怎么看裁切特写的影像呢？在预览的时候，它会有个框框，你可以及时了解这个裁切的位置跟大小。那这边给大家看一下实际拍摄成果。买这个，那个是 Plus H 的。那个不是，那Switch也有马里奥派对Switch 没有吧？有。好啦。所以呢，透过这样的方式呢，我就可以轻松完成切换镜位了。只不过呢，有一点想要跟大家提醒就是当我们设定是 4K 的话，那裁切后就是 1080p， 也就是说你得到的是2个解析度不同的影像结果。第二点呢，也是从 Sony Alpha 相机来的，那名称一样，叫做 AI 录影功能。那它呢一样呢，就是打开相机的功能，然后移到 AI 录影，按下拍摄就可以了。这一次的 AI 功能真的再强调一次，真的非常的简单。那这个 AI 录影功能呢，它有2种形式
预设呢是拍摄的过程当中会把人物抓在画面正中央，但是实际操作起来有一些难度，像是我在运动场里面遇到这个速度比较快的溜滑板，还是没有办法精准的做起始调整。那坦白说，这个功能只是辅助，有时候呢还是要多一些自己的预判来去做拍摄，这样子呢才能够拍出比较好的拍摄品质。那第3点呢是声音的调教，这一支的声音呢基本上也是跟上一代一样啊，但是呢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一段 YouTube。Sony 呢有跟我们再次确认，就是这次的喇叭包括单体、腔体的大小都没有改变。可是呢，声音的部分很明显，在中音跟低音的部分都有做提升。那官方数据是各提升10%，大家听起来呢，应该啦会比较通透，而且空间感会比较足一些。第4点呢就是拍照了这一次呢维持这个实体的拍照按键，按一下呢就可以拍照。但是这一次的3组镜头一样维持超广角、广角跟长焦，那焦段的部分也是一样，1624跟85170。3颗镜头的拍摄规格呢，光圈啊，还有感光元件啊，基本上跟上一代一样，除了超广角。超广角的部分感光元件比上一代提升2.1倍，也是因为这样，超广角的拍摄表现会比较细腻一些。实际上这次实拍可以发现因为 AI 的介入，我完全不用任何的调整它的白平衡、色彩跟对比都相对的有相机感一些，变焦的焦段拍摄起来呢也很清晰。在拍摄切换镜头的时候，虽然还是会有切换镜头的感觉，但是整体的画质确实有比较好，整个画面看起来呢也会比较流畅一点。人像效果呢也很自然，尤其是在低光源的表现上，它的背景虚化呢不会太假 ，HDR 的敏锐度呢也有所提升那超广角夜景呢，比上一代更加的细腻一些，原因就像刚刚讲的，因为超广角的感光元件整个大提升了，所以整个超广角的拍摄，不管是日拍还是夜拍都会比较好。甚至呢，因为 AI 的关系，长焦在拍摄的表现呢，噪点也比较低。顺带一提，这一次超广角有微距效果，只要在5公分之内呢，就可以轻松对焦，长焦微距呢也延续了下来。那这边再次提醒一下。它的逻辑呢，不是让你靠近拍摄，而是让你远远的、优雅的拍微距。那再来第5点是电力这一次的电力维持是5000毫安时，那快充的部分也一样。这一次真的可以跟大家讲，它的日常体验的续航呢，有比他们的 One Mark 5提升了超过半天以上。当然啦 ，Sony 的 AI 介入不止这些啦，还有一些什么生产力的应用等等之类的。但是我想要再次跟大家强调的是，这些 AI 功能你完全不需要额外的设定，也不用去找说，到底是在哪里我才能启用这个 AI 功能，不用。这些预设都是开启的。好，那再来讲萤幕。这只手机的正面玻璃呢是采用康宁 Vitus 2防护玻璃，背面呢也是一样是 Vitus。那全机呢当然也是支援 IP68、IP65 防水防尘。打开萤幕设定一样，在影像品质设定里面一样有建议跟制定这些设定呢基本上都跟上一代相同。这个是 Sony 的主产基本上拿着 Sony 的手机就等于拿着 Sony 的电视一样，因为它是透过 Sony Bravia 来去调校的。那在亮度的部分自动调整亮度的部分也都是一样。不过就像刚刚讲的，它有这个光源感应的关系，所以它会做自动亮度的调整，而且更加的精准。其他的设定呢，一样有夜灯那一样有萤幕保护程式基本上这些设定都跟上一代完全一模一样。好，再来呢讲规格。既然是旗舰机，在规格部分 ，Sony 呢是给它高通Snapdragon 8 Elite 这颗处理器，机体呢统一是12GB， 但储存空间有2种选择，256跟512。
时间关系，我在发表会之后呢，实际用AnTuTu跑分得分超过236万分 ，CPU 单核3021，多核9218，图形运算分数也超过18000。比较值得注意的是，它这一代的控温表现还算不错哦。这边顺带一提 ，Sony 呢有一个部门叫做 Sony Music 嘛，那有一个产品叫做 Sony Walkman。这一次呢，有一个小更动，就是呢 Sony 在他们耳机孔的硬体里面导入了金这个焊料。那导入这个焊料会有什么样的结果呢 ？Sony 是说了，因为这样子的关系，所以呢，它在传输讯号的过程当中损失呢会比较低。那同时呢，因为导入金的焊料，所以呢也会降低电池的干扰。这一代跟上一代相比，其实基本上是差不多的。这一次最大的变化呢，就是我刚刚讲的 Xperia Intelligence。它呢可以让我在使用手机的任何一个功能就可以体验到 AI。如果它是一个独立的功能，它就会把它独立拉出来，在某一个你会看得到的地方，不会让你在某一个 APP 海里面找老半天。那也带有 Sony 的一些小小的坚持，但是呢，也是因为这个坚持，可以说透过 AI， 透过他们的想法，他们呢给我们一支最人性化的手机。好了，以上呢就是这支 Xperia One Mark 7的实际体验，跟大家分享。如果有任何问题，欢迎在评论区底下留言。我们下次见，拜拜。